各位老师呢，您从我们第一个任务哈，第一个任务 3D 设计打开点进去，那如果你想要把它翻译成中文界面，其实也可以，但是你就没办法放在 OneNote 里面哈。你打开上面这边有没有一个叫新分页，就把它独立出来了，独立出来你就可以用 Google 的那个翻译，点开有没有右上角就可以翻译了，因为它放在中文的网站里面，它就不会做翻译哈，所以独立出来之后，如果你有需要翻译，它 OK 的。那您进到这边之后啊，第一件事情要有一个账号。其实老实讲，这个没有账号也可以用。但是呢，等一下我们用到几个功能，它是需要有账号的。所以说我还是建议老师可以注册一下。但是呢，你要注册有几种方法，好、哦，有几种方法。您可以从我们这边，如果你懒得注册，我已经帮大家申请20个账号，点开。啊，那有没有12345678910？密码都12345678。好，如果说哎、欸，你想要就是懒得注册，你想先玩玩看就好了，你可以挑里面的来用，好吧？好，您可以挑里面来用哈，这是第一个。那我这边先用一个注册的方式给各位参考一下。那为什么我特别要先用一下呢？因为呢，点进去我要做sign in，好，右上角那个绿色的sign in。我要注册，好，你就把你的信箱打进来，然后男生女生年龄对不对，你的简单介绍还有你要用的，这样好了之后验证码对了就 OK 了。好，他会把认证信寄到你刚刚上面所打的这个信箱，那启用了之后呢，他会把你的密码就寄到你刚刚注册那个信箱。那么如果说老师您觉得哎，我不是认真的，你可以看一下这里我有写一个抛弃式信箱有没有，哎，如果假设你也不想用，我已经注册好了没关系，你用抛弃式信箱，你用这个关键字去找找看，抛弃式信箱一头拉骨有没有，你可以用、我看一下临时信箱有很多，我用的是这个，我那个20个我是用这个注册的，10分钟信箱我稍微是平常我比较常用10分钟啦，但是呢我发现10分钟他收不到他的注册信，所以我用这个点进来，你看有没有产生马上产生一个信箱的，我把这个信箱复制起来，好，我就来这边注册一下咯，贴进去贴进去，好，当然老师如果可以你用真实信箱也 OK 哈，好，我就送出去了。OK， 那这个时候呢，他就会寄一封信来这边。好，他会寄一封信到这个信箱，那您就在这个网页去做收发信件就好。好，有没有马上收到一封信了？在这里有没有？这一封信他马上就收到了。好，在这边，所以我只要把它打开，里面有一个验证。好，点下去。来，重点来的在这里，他有没有看到你的密码在这里？就是你那个注册信启用信件收到之后点一下，他会告诉你您的密码在这边，密码在这边，所以这个就是你要知道的。那如果你要修改这个密码，等于说他密码不是你自己先设定的，而是他自动产生给你的，那你要修改密码的时候，他会问你旧的密码是什么，所以呢你到右上角这边，好，按一下，有没有 change password？ 一类，旧密码要打进去，新密码再打进来，这样 OK， 这样你了解了哈。所以我是先帮大家先注册好一些账号，这样方便大家，你如果说想要直接使用的，你可以直接用这个登录就好了，因为密码都已经改好了。这样 OK， 所以您这样应该登录我们这个 3D Search 就没有问题了。